纵大型吊车将渔船吊挂上岸，台东富冈渔港渔民不敢大意，一早就开始进行防台作业，因为画家沙来势汹汹，就怕船只在强风巨浪中损坏，影响到最重要的生财工具。哇，खूप बड़ा出来啊！哇，唔知，怎么一礼拜吧？干嘛啊？超几礼拜啊！眼看画家沙将挑战今年最强台，不止台东渔民粗绳绑船，各地都把握时间备战防台。尤其周一、周二台风对台威胁最大，暴风半径可能涵盖南台湾。专家点名这几个县市放台风假几率最高。明天下午开始，它的暴风圈就会碰触到台湾的陆地，台东、这个屏东跟高雄会进入暴风圈。根据气象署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，以恒春最高达90%，其次是兰屿83%，高雄市也有64%，屏东也有一半风险。至于台南、台东也有40%。台风假判定重点除了暴风圈侵袭几率，若雨势有达标，宜花也可能宣布停班课。花东这边因为它那个是迎风面，可能会有出现大豪雨。那只要豪雨的状况，山区尤其是山区出现200毫米的雨量，那就会它就要考虑放台风假。不止雨势威胁，画家沙也挑战今年风王宝座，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300公里，10级风则是120公里，是个又强又大的秋台，威力丝毫不输去年同样强大的康瑞台风，当时造成全台超过上万件灾情。画家沙台风影响范围广，而且破坏力不容小觑，绝对不能掉以轻心。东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。气象署持续发布西北太平洋上第18号台风强烈台风画家沙的海上台风警报。如果台风未来它的强度发展以及移动的方向速度如本署所预估的话，我们将在傍晚5点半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在下午2点的时候，画家沙台风已经来到鹅銮鼻东南东方的680公里的海面上。其实从整个发展可以看到，它的结构完整，而且暴风圈是比较宽广的。未来它依旧朝西北西的方向往巴士海峡的方向移动，其它的强度在接近我们的过程中还会再增强一些。而目前我们所发布海上警报区域是原本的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，再增加了台湾海峡南部。我们来看一下台风路径前示预报哦。今天我们说台风正在靠近，而以台风路径看起来，星期一、星期二2天是影响最明显的，之后星期3会离开。就今天的降雨，我们知道今天下午开始，中南部可能会有午后阵雨，预估像嘉南的地区、嘉义以南地区可能出现局部性大雨。而另外，在桃园以北东半部直到恒春也开始有间歇的雨。那至于明天白天呢，主要的降雨还是在比较偏东半部哦。我们预估明天基隆北海岸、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会下局部短暂的阵雨或雷雨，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而至于马祖、还有桃园北地区以及高屏的地区，会有一些间歇的雨，但是也可以看到桃园以南到台南还是云量增多，降雨的机会还不会太高。明天晚上开始，随着台风它逐渐往我们的巴士海峡移动的时候，整个环流和外围环流开始影响，所以明天晚上开始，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高屏的山区雨量会快速的累积。预估明天晚上到星期3的清晨将是雨量最明显的时候，提醒大家这些时间这些地方，我们刚举说的地方，它下雨的时间增长，而且雨势变大。我们预估在明天晚上到星期3的清晨，基隆北海岸、东半部沿海、恒春半岛以及其他各地的山区，还有高屏地区以及桃园以北的这些地方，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雨，有一些有局部性的豪雨，尤其是提醒大家特别注意，从早上提醒到现在，就是花东地区、宜兰山区、屏东山区可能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，这些地方的雨从明天晚上开始会又大又急，下的时间也会长。而星期3白天，随着台风逐渐离开，降雨逐渐的缓和，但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还是会有一些局部性的大雨。画家沙升级围强台进逼台湾，让台北捷运不敢大意，进入高度戒备状态。北捷在脸书贴文回顾2001年9月那例台风袭台时的惨痛经验，当时多达16个车站淹成滚滚黄河，其中后山皮站积水约315公分，西门站高达540公分，台北车站更淹没3层楼。
由于大淹水造成行控中心瘫痪，轨道与月台受损严重，板南线全线以及淡水线部分路段一度停驶，板南线在近1个月后才陆续恢复运行，全线全面通车则直到同年年底才完成。北捷表示，那一夜的冲击至今仍历历在目，将依照过往经验强化防台与防洪措施，并进行疏散演练，确保运行安全。味噌汤加入豆腐，再打入蛋花，搅一搅，慢慢煮滚，是吃凉面、吃日料的最佳绿叶。也别忘了提味的精髓就是这一把葱花，只是业者越加越心痛，毕竟葱实在太贵了。一把葱240，这个就是我今天早上去环南市场买的，我上个礼拜买380。只是再贵，该用的葱还是得用。业者指出，用量会比往常少放1/3，真的扛不住才会考虑用菜代替葱花。尤其台风步步逼近下，就担心葱价又飙高，担心这个菜价啦，各方面甚至葱又飙涨了，我们成本又增加了。再来到菜市场，除了台风就要来，再加上周一市场休市，不少民众来囤菜。看过去，葱一把350元，相较于之前一把大约200，差很多。摊贩就指出，不少民众问了价格却买不下手，而且贵桑桑的还不止葱。番茄，对，差了多少？差了快1半吧。番茄先前1斤大约100元，现在来到130元左右，民众直呼涨得很有感。不过其他叶菜类价格相对稳定，平均1斤20到25元左右。但不少人就担心台风过后会飙涨。本来有疫情，想说它今天一定会贵，可是还好没有，就怕过2天就真的会贵。一定涨啊，很多。但是菜现在青菜已经回稳了嘛，但是青菜可能下个礼拜就要涨了。如果它的影响层面不大的话，它的价格要波动异常很明显的话，是不会像之前那么恐怖了。如果真的有，会小涨一点。除了价格居高不下的葱，恐怕短期无法下跌之外，近期好不容易回稳的菜价又遇上台风搅局，业者民众剉咧蛋，就希望台风影响不要太大。东森新闻蔡传用、蔡永恩台北报道。好，主播观众，我现在所在的地点是在兰屿乡，现在华嘉沙台风持续的靠近台湾当中。不过现在兰屿天气来说，您看到太阳很大，但是风其实已经逐渐的变强当中。那么担心呢，接下来风雨会变得更加强烈。您看到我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是一间餐厅但是呢，老板就担心接下来风雨变得更强，因此呢，用了好几层的木板把它进行加装。你看到包含这样子，总共是3层的地方，就担心接下来风雨变强，可能会把里面的玻璃门给打破。那么他也坦言，万一玻璃门破了，可能修复时间都要花至少3个月。因此，台风对人来说，基本上来说就是一场噩梦。带你听一下最新访问。兰屿的风从来不跟台湾的风不一样，我们都随便都17级破表。上次台湾都说16级、17级很可怕，我说那是因为他没有来，就是说有接触到我们兰屿的风这样子。小雪台风那次真的是我们兰屿每个人内心中的痛这样子，那次已经真的是无法形容。那我们那次的话，我们家是全毁这样子。那灾后的重建呢？我们在兰屿这个地方，说真的啦，我们灾后重建我这个餐厅花了2年时间去重。另外看到餐厅室内的部分，老板也把原本摆在外面的种植的花盆，还有长椅凳，现在甚至连招牌的部分，通通都搬进到店里面。另外您看到这个是对于他们来说非常珍贵的文化产物独木舟，老板就担心放在外头可能也会遭受到风雨的侵袭，造成损坏，因此现在也把它搬到店里面来，甚至呢就担心说接下来台风兰屿地区可能会有停电的状况，因此老板也自己准备了发电机，随时待命。